门口有血迹，小七别看。 我会把我看到的都告诉你。好，千万别转过来。嗯，你放心走吧，案子的事儿我自己会查清楚。可这案子是我负责的，当然要我查呀。包大人会再派人手给我。 陈大哥，在你心里，我是和开封府的其他人一样，只是人手吗？总之，案子的事儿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你是在赶我走吗？小七，你不适合宫门。你来的时候我就跟你说过，一个月为期，干得好才能留下。 我难道干得不好吗？你干得很好，你很聪明，只是宫门规矩约束不了你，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，所以开封府不适合你。也好，我之前来开封府也就是为了我五哥的案子，我根本没想要当捕快，现在走了也好。 我就不用巡街，不用抄牙规，不用抄那些没有用的东西。等回到了蜀中，自由自在的，我还挺喜欢的。参见王爷。哎呀，免礼免礼，赶紧坐坐坐。你怎么来了？找你喝酒啊！这可是上好的桂花酿，保证你喝了一口之后还想要喝一壶。哎呦，你坐的。 哎，好吃，刚好下酒。行吧，你们吃吧，我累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不是说好咱们一块喝酒的吗？这怎么就走了呀？哎，你这个人，你怎么吃独食啊你？王爷。 这鱼是小七为属下做的，丫头可刚走，她可没说是专门给你做的。再说了，我可是客人。